的舌头要高唱你的公义，忧伤痛悔的心你不轻看，洗涤我就必须更白。神啊，你是拯救我的上帝，我的舌头要高唱你的公义，忧伤痛悔的心你不轻看，洗涤我就必须更白。忧伤痛悔的心你不轻看，洗涤我就必须更白。各位兄弟大家早，大家平安。咱们来进入耶利米书第52讲，也是最后一讲的共读。咱们来请数位执事带咱大家来做开始的祈祷。亲爱的主耶稣，求你让我们记得每个早晨，让我们把时间空出来，将你摆第一位时，那天是如此的不同。因此，当我们准备开始新的一天时，求你唤醒我们的身体与心灵，对与你相遇及聆听你坚定、确信与智慧的话语，有极深的渴慕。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阿们，多谢。咱伫耶利米书，咱看见上帝伊伫即个历史上奇妙的作为，特别是咱对照旧约圣经的其他的记载，包括咧王记、历代志，甲即个耶利米，安尼对照来看的时阵，会当看到即个整个的时间顺序甲架构。伫主前614年到612年，这就是新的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伊来征服亚述，但是亚述呢继续在反抗，所以继续在抵挡。609年就是约雅斤做王的时阵，埃及是迄当时南方的霸主，为了维持霸主地位，就收敛巴比伦的气焰，来出兵北上救亚述，这是列王记下23章，历代志下36章。以色列正在埃及与亚述之间，夹在中间，所以亚述加做犹大的救赎啊，所以犹大情愿亚述灭亡。当时的犹大王约西亚王就是出兵拦阻埃及的救兵啊，结果约西亚被打败，死在战场上面。埃及王尼哥杀了约西亚，然后又把约哈斯抓去令约雅敬，就是以利亚敬约西亚的儿子为傀儡王。在主前605年约雅敬做王的第4年，在耶利米书常常提到这个年代，就讲到这是他该受的是加基米狮子战役之后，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打败了埃及，进军到犹大，掳去一部分的百姓，犹大改而顺从新的巴比伦帝国。这时候第一批被掳的代表就是有但以理所以在咱耶利米哀歌读完之后，读了这个耶利米书，就会看到这个年代出现。在这个中间，主前601年，尼布甲尼撒王再次进攻埃及失败。那约雅敬呢？他不理会先知耶利米的警告，趁机反抗巴比伦。尼布甲尼撒立刻出兵犹大。难民就涌入耶路撒冷。那在耶利米书35章又提到这个利甲族和犹大做比较，一个是守约，一个是背约那在主前597年是第二次被掳，尼布甲尼撒再次进攻耶路撒冷，约雅敬死，那他的儿子就立他约雅敬来继位，那他就开城来投降。所以第二次被掳人物就是这个约雅敬的儿子约雅敬，就是约西亚的孙子，还有先知以西结，还有在当时的皇室贵族、领袖、百姓和工匠。好，那我们从耶利米书今日要看的圣经内底看到，这个数量只有3000多人，3000多人。那可能第一批很多人，那第二批有3000多人，但是列王记记载是1万人，所以两个记载不一样。
主前587年到586年，就是西底家又背叛了巴比伦，又想要去投靠埃及，所以第三摆受掠尼布甲尼撒第三届来掠耶路撒冷，西底家王会把酒叫恶去，耶路撒冷的圣殿受毁坏。遮信物拢去互抢去，城墙嘛去互拆毁，然后设置的省长就是基大利，然后犹大国从犹大国变犹大省由国降为省。好，这里耶利米书28章，列王记下25章，耶利米书33章，以西结书12章，列王记下25章，还有历代志下36章，好，让我提到这一段了。主前561年，这嘛是今天耶利米书会看到的，这个年近60岁的约雅斤就是这个约雅斤的囝，竟然去逃绑出来，被关出来，然后在巴比伦能够得到好的礼遇和款待所以这是咱看到这段的历史3摆受掠尼布甲尼撒最后他的王位呢没有传到他的孙子，是被他女婿拿去。他女婿拿去的时候呢，又没有办法继位很久，所以从尼布甲尼撒做王43年，然后再来就是他的儿子以位米罗达，今天也会看到他，就是他释放的约雅斤但是他做王只有很短，只有2年，然后后来又交给了他的另外一个尼布甲尼撒的女婿被篡去然后再由他的这个女婿再传下去，所以呢，看到今天这一段的记载所以3次的被掳呢也有3次的归回那第一批被掳是在主前的536年归回，第3批被掳呢过了70年是在主前516年圣殿来完工。所以有2个70年在这个地方，好咱看到上帝伊的时间非常的准所以耶利米书对头到尾会当分做4段，第一段就是第1章是耶利米受呼召，第2段是第2章到45章是对南国犹大的预言，第3段是46章到51章就是对列国的预言，最后一段是第52章是讲到附录耶路撒冷的沦陷的记录咱昨看到这个51章耶利米书最长的1章特别是有讲到这个时间是西底家王继位的第4年马西亚的孙尼尼亚的囝西莱亚做王宫的总管所以耶利米就是将所写的话托这个西莱亚早到伫巴比伦去这个西莱亚呢伊是啥人呢伫遮嘛32章嘛讲到马西亚的孙尼尼亚的囝巴录所以讲一个老爸讲一个阿公所以巴录跟这个西莱亚呢其实是兄弟巴录迄阵嘛是爱伊将这话传到一个巴比伦上好遐巴比伦被掳的人起码也是他的兄弟西莱亚他是做王宫的总管所以嘛是将这话早到伫巴比伦然后将最后一章最后一章讲就将这册卷读了后然后伫巴比伦将上帝话读了后然后拔伫一块石头迄落去诱发立底河所以互咱看到就是上帝做代志是非常的完整非常的有计划好，咱要来进入最后一章52章来请数位执事传来读对52章第1节读到第11节1到11节。西底家继位的时21岁，伫耶路撒冷做王11年，伊的老母叫做哈伯他，是列那列人耶利米的查某囝。伊做上主看做歹的事，照约雅敬的所做去做。耶路撒冷甲犹大发生这的事，是因为上主发生气，对伊的面前甲伊赶出去。西底家背叛巴比伦王，西底家统治第9年10月7日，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带伊的大军来攻击耶路撒冷，对城的对面扎营，搁伫四围做土堆攻城，城受围困，一直到西底家王第11年
4月初9，城内饥荒真严重，住民拢无面通食，城受攻破，所有的兵士透暝对王宫、花园附近两个城墙中间的门，迄条路逃走。巴比伦军队犹伫四围攻城的时，因向阿拉巴的方向逃走。巴比伦的军兵对立西底家王，伫耶利哥的边缘，得到伊的全军拢击杀伊四散。巴比伦的军兵掠到西底家，甲伊掠去哈马地区的利比拉的巴比伦王遐，伫遐受审判。巴比伦王杀死西底家的囝，互伊亲目看见。搁伫利比拉杀犹大所有的贵族，搁挖伊两蕊目睭，用铜链甲伊链着，带伊去巴比伦，甲伊关伫监内，直到伊死迄日。好，多谢。伫即段圣经咱看到，好，这是同款记载是伫列王记下卷24章18节到25节，历代志下卷36章11节到11节到21节，好，当讲这内底内容呢，几乎是逐字相同哈。好，所以伫遮嘛，互咱看到就是这个西底家的外公，好，就是伊妈妈的老爸是利拿人亚利米。好，这个现在中译本为了怕被混淆，所以翻成耶利米啊，不是耶利米，但是是讲一个名。好，所以这个先知亚利米呢，好，就是甲西底家伊的老爸嘛叫做亚利米，但是可见伊无听上帝话。好，所以只要讲到这个时间，好，咱之前有讲过，这就是伫主前597年啊，好，主前597年，好，就是咱读的这段好。这个预言，上帝爱这个西莱亚，将这个话宣布了后所发生，安尼51章到52章，安尼一下就经过了7年了。7年以后，这个代志就来发生。然后伫第4节，才有讲到两个时间，就是西底家做王的第9年的10月初10，所以这个时间更精准了。根据历史学家的换算，就是主前的588年的1月15号，这是阳历啊。好，那就买现在的西历。好，然后就是尼布甲尼撒好来攻击，好来围困，好在耶路撒冷，经过18个月，到这个西底家王的第11年的4月初9，就是阳历的7月18，好，所以足足围困了1年6个月，18个月之久。到迄个时阵，城内都已经饥荒真严重，无物件通食。好，所以王这个52章才就讲到西底家安怎逃走，安怎去掠着，走到这个哈马地，好利比拉，好迄个是咧，走到约旦河边，好，然后去人掠着以后，带到哈马地区的利比拉，巴比伦王坐伫遐，好来审判，好这个西底家王安怎甲目睭挖出来，中伊的囝来杀死。好，这段咱就有看过3摆。好，咱煞只个所以这段的记载呢，好，咱第39章，好39章的时候，亚利米书39章，好嘛是讲时间，好，这个第9年的10月，好，总是伫今日读的这个51章，好，这个时间好更清楚哦，好，就是10月初10啊，好，犹太历的10月初10。好，然后内底39章讲的内容，好，拢有共款，好，所以伫亚利米书中间，好，本身就讲过2摆，好，搁对照列王记下卷甲历代志。好，咱煞就搁继续请书伟带咱来读，好，第12节来读到23节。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第19年5月初7，巴比伦王的人城侍卫长尼布撒拉旦进入耶路撒冷，用火烧上主的圣殿、王宫、甲耶路撒冷所有的厝，以及所有贵族的厝。
底侍卫长的巴比伦军兵将耶路撒冷四围的城墙拢拆毁。彼时，侍卫长尼布撒拉旦将民间颂扬人留伫城内所存的人民，甲投降巴比伦王的人，以及所存的财富，拢掠去。毋过，侍卫长尼布撒拉旦有留一寡上颂香的，互因伫葡萄园甲田园种植。巴比伦王将上主殿内的东条、分座甲东海拢拍破，将遐个铜运去巴比伦。因嘛将鼎、拖、当身的剪刀、碗盘、放香的帕仔，甲圣殿所有铜的器具拢搬去。杯、放火炭的盆、盘、鼎、灯台、放香的帕仔、凹仔，所有金器的金、银器的银，守卫长拢摕去。搁将所罗门王上主的殿所做的两支条，一个东海甲做的12只铜牛带去，遐个器具的铜做甲袂称直。即两支条相款，每一支悬8公尺，周围5公尺，30公分，到75公里。中空壳条的顶面有铜的条岛，条岛悬1公尺，30公分。条岛的周围有铜做网仔甲射流，四面有射流96粒，网仔的周围射流总共100粒。好啊，伫即个西底家王做王的第9年10月初10，就是开始来受包围的时阵。迄个时阵，上帝爱亚利米，第32章，嘛是共即个时间，西底家王做王的第10年第10年，就是即个王上帝爱亚利米，去买一块地，买一块田园，所以当即个外国伫攻打里边伫包围中间，开始伫包围中间。但是亚利米煞伫遐来买着一块地，咱嘛知影，因为即块地，巴比伦暂时撤退的时阵，伊要去处理，结果开始人掠关起来，关到即个国家灭亡的时阵对12章讲着，尼布甲尼撒做王第19年，就是伊继承的老爸的5月初7，即天呢，这就是主前586年的8月17号，8月17号，伊就来攻破即个耶路撒冷，将这贵族拢掠去。伫列王记下卷25章，嘛讲着这段，所以这种是几乎是同样的字啊。所以将这人拢掠走了后呢，就剩这百姓中间剩的人民。但是即届攻打礼拜掠走几个人，咱看想讲应该是掠走真侪人，但是小等咱读着，伊掠走是832个，只有抓832个，留落来剩偌济呢？嘛唔知影，但是讲留落来拢是上送香的，伫即个所在来建造葡萄园。然后巴比伦人将上主殿内这铜条、盆座、东海拢拍破，将这铜呢，贵重的这金属呢，拢运去巴比伦，嘛将这鼎、土啊、冰心的迄个剪刀、甲托碗盘喷香的这喷香的这撇仔，甲圣殿所有铜的器具拢搬去，这杯放火炭的盆、盘、鼎。灯台放香的这放香的这配啦，甲这熬啊，所谓金器的金，文
阮去的这个云，吼是为长，吼拢甲摕去，吼所以这一切贵重的拢互摕去，所以这物件呢做甲袂当称的，吼所以甚至这两支铜的挑，吼这个就是伫所罗门去做的这个圣殿，吼这个挑斗，吼悬1公尺，吼伊的斗的顶悬有1公尺30公分悬啦。好，再用再刻做下流再形状，好，拢总提起哦。好，所以这伫咧王记上卷第7章，好，所罗门在起造圣殿的时阵，好，历代志，好，嘛有描写，好，就是这个两支大挑，好，总是呢，最后还本来是经过几啊百年拢跟袂走，但是到这个第3摆狩猎的时阵呢，好，拢杀去啊。好，所以这几天好就是耶路撒冷好圣殿被毁日，好，咱自己嘛分享。好，这个圣殿被毁日，好，有的是用5月9，大部分是用犹太历5月9号，但是伫这个耶利米书家写是5月10号，好，5月10号，好，这里的中间好圣殿2摆去毁掉，拢是钢筋日的，好，所以这是看。互人真着惊的代志。好，咱搁刷下来看，吼，这个24节到最后的34节，搁请书的带咱来读。守卫长尼布撒拉旦掠大祭司西莱亚、副祭司西番雅，甲3个圣殿门口的守卫，搁对城内掠一个管兵的官员，王的7个亲信，甲装幕兵士的副指挥官，以及伫城内得到的60个国民，守卫长将遐个人带去伫利比拉的巴比伦王遐。巴比伦王伫哈马地区的利比拉，拢互因杀死，拢甲因杀死。安尼，犹大人民受掠离开因本地，下面是尼布甲尼撒所掠的人数。伫伊统治第7年，掠犹大人3023人。第18年，对耶路撒冷掠832人。第23年，守卫长尼布撒拉旦掠犹大人745人，总共有4600人。巴比伦王米罗达伫伊坐位迄年，就是犹大王约雅斤受掠了后第37年12月25日，特赦犹大王约雅斤，放伊出监，好用好话安慰伊，互伊比受掠伫巴比伦其他国家的王有较悬的地位。约雅斤脱去加纳所穿的衫，14人甲巴比伦王做伙食。约雅斤活地的时，巴比伦王赏赐伊所需要的生活费用，直到伊死迄日。好，多谢。这继续咧讲到，好，这个死亡的名单呐，好，就是第3摆狩猎的时阵，好，这有啥物死呢？拢是掠到甲西底家王共款，好，掠到这个利比拉迄个所在，互王来审判，包括迄当时的大祭司西莱亚、副祭司西番雅，好，这副祭司第29章伊嘛捌出现过吼，是这个圣殿的总管，阁有3个守圣殿门口的守卫啊，好，只有3个，然后阁有一个官兵的官员，王的7个亲信，好，阁有就是伊真幕兵士的副指挥官，阁有城内拄着60个国民，好，现在中译本翻成地方上的重要人物哦。好，所以这加起来，这群人呢，拢去带到巴比伦王遐来处死、杀死，就安尼，犹大人人民受掠就离开因的本地啊。好，所以第28节到30节这3节，好是
列王记好，甲历代志没有记载，但是只有耶利米书有看到，伊才有做一个统计啊，这个统计就讲最5597年第二次被掳，就是约雅敬王受掠的迄届第二摆约雅军的时阵呢，安尼受掠是3023个，然后尼布甲尼撒最王的第18年，就是最后第三次被掳，主前586年，这摆只有掠832个啊，然后但是过一届就是7年以后，这个5年以后是为长尼布撒拉旦，搁倒来掠犹大人745个。这摆就是第39章以后，这个基大利当省长，甲以实玛利不服他，以实玛利就抬死这个基大利，所以这个人就逃走，要走去这个埃及了，后来约哈难杀死以实玛利，就逃去埃及所以这段的历史，这当时呢，尼布甲撒拉旦过来掠走745个，所以安尼拢总倒开是4600个。那这4600个没有什么特别的意义，嘛无代表下面特别的数目，但是是整数，所以这可能是亚利米书的中间所得到的资料，但是呢，尼布撒拉旦，因为亚利米到这个时候还在，一直就是第三次被掳之后，尼布撒拉旦来掠走745个，亚利米迄阵个话，但是伊人应该早甲去用带到埃及去啊。所以这个数字安怎得到的，咱嘛无都真清楚。但是最后这段31章，到34章，这个登到伫历代志列王记，原款有记载，就是巴比伦，伊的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囝，伊利罗达，伫坐位的迄年，犹大王约雅军受掠的第37年，竟然是。这个12月25号，去互伊得到这个巴比伦王的特赦，会当出家，然后甚至阁有用好的话安慰伊，互伊伫这个巴比伦其他国家的王，表示讲巴比伦王伊咧攻占这个列国，当时真侪王拢互掠到巴比伦这个所在，但是独独是这个约雅军比其他王受更较好的款待，甚至褪去家内所穿的这个衫，一世人会当甲巴比伦王做伙食，所以算伫遐会当得到真大的尊重。但是这个时阵呢，已经亚利米可能已经无伫啊，因为这个时间点呢是伫主前562年到560年耶利米大约嘛是食到。主前的560年所以可能亚利米已经无踮伫这个人无伫甚至亚利米到底有去巴比伦，还是无去巴比伦嘛袂当确定但是这个约雅军做王，伊是18岁做王3个月，受掠去到伫巴比伦37年，所以18加37，这时阵已经55岁但是55岁就被关了37年，即摆会当出来，得到较好的款待。为什么要写这段？检采就是互上帝，互这个犹大人，要望，因为他是最年轻的王，就是西底家还是伊的阿姐约雅斤，约雅军是西底家王的侄子，所以应该呢是最后一个王，那互这个犹大人。尾啊变做犹太人，互因相信，因有得到上帝的这个看顾，同时也代表说，可能所有的不仅是约雅斤，所有犹太人掠到巴比伦，伊拢伫巴比伦37年以后，得到比较好的地位。这个37年就是70年日子的满的已经超过一半。就是上帝要互因苦尽甘来咱亚利米书读完时阵，咱当看到，其实伫这个西底家王上届危害时阵31章、32章，但是迄个时阵上帝就已经给因一个安慰的信息，讲看咧日子得要到，我要甲以色列家、甲犹大家立新的约，这个新的约就是因要做
我要做因的上帝，因要做我的子民。上帝讲，我要将我的律法，不是刻伫这个石板顶悬，是刻伫因的心内啊。所以因唔免阁教导家己的厝边，恁着认捌上主，因为因对大到小拢会认捌上帝。上帝要赦免因的罪过，要甲因的罪放袂记得。所以其实伫这个时期，咱看到是非常危险的时期，但是耶利米书上帝已经有开声来讲话，伊要来恩待上帝遮的子民。亲像咱伫耶利米书最后看到的这段，是带着一个望，带着一个望。明仔咱继续看这耶利米的哀歌，这个哀歌拢总5章，但是这5章的中间，嘛，互咱看到因伫这个心内底的交战，安怎用这个祈祷，会当来钦调上帝，互上帝话，来成做因的安慰甲帮助。好，咱今日就分享到这，多谢思维，请咱做伙来祈祷。特别上帝，阮感谢你，互阮伫这52天的中间来读耶利米书52章，也互阮伫这段的过程中间，对阮甲上帝关系甲祈祷的操练，以及阮伫看代志、看历史。看国家、看世界的遮个列国，有会当合适用主你的眼光来看待，也感谢你，互阮伫这段中间，大家做伙组织，也互阮将你的话会当读伫阮的心，互阮会当认捌上主，互阮真正知影上帝你是掌权的主。主啊，搁一摆也求你看过阮每一位兄弟姊妹伫阮的日常生活中间，有上帝你的话。做阮逐工骹前的顶甲路上的光，照光阮一工所要行、所要做所要办的事，拢有上帝你的引带。阮搁一摆也为着即个会宣咱的手术会当顺序来向主献上感谢。也看过题目书伫拜六要做心脏的检查，也会当真顺序有真好这个消息。也看过阮正兄弟姊妹，特别伫天气变化寒冷，还是外口落雨天，大家出门拢会当平安顺序。安尼献上阮的感谢、祈祷、恳求，拢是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来求。阿门。好，多谢大家，大家平安，多谢。谢谢陈牧师，谢谢牧师，谢谢牧师，感谢牧师，谢谢牧师。平安。